前传出说他涉嫌贿选，结果遭到警方传唤，最后是以10万元交保。在今天，曾秀娟前往台南市警局静坐抗议，再次强调她没有买票，说6000块给了2个人。曾秀娟强调是合法的干部费用。曾秀娟认为是警方因为不满她前往台南市警局抗议警察扰民，才刻意打压自己，所以说是警方刻意诬陷曾秀娟。曾秀娟跟她的另外一半到现在为止，他们这对夫妻还坐在台南市的警局门口前。不过警方反驳，认为曾秀娟在今天的指控是子虚乌有，警方一切是依法办理。曾秀娟加油！高举抗议行政滥权践踏人权标语，台南市山地原住民议员候选人曾秀娟支持者来到台南市警察局前，为绝食静坐的曾秀娟夫妇加油打气。曾秀娟表示，11月5号率众前往台南市第一分局抗议3位原警执勤不当，事后就不断听到一分局放话打倒曾秀娟的消息。11月16号，检警大规模传唤选民，并且搜查曾秀娟竞选总部，最后以曾秀娟交付2位有投票权选民6000元，并且赠送另一位选民白米一包传唤曾秀娟，最后以10万元交保。曾秀娟当时澄清6000元是竞选干部工资，并非买票。事隔1个多礼拜，曾秀娟前往台南市警局抗议，直指这一切都是一分局在辖院报复。我受到这个市警局第一分局的打压，第一分局的分局长洪福山利用他行政上的权力跟资源，用不实的证据，然后申请搜索票，大肆的搜索我的总部，还有传唤数10名原住民族人，事后并没有查获任何证据。我今天在市警局用绝食静坐的方式表达我最沉痛的抗议，我要求第一分局的分局长洪福山下台。曾秀娟坐在台南市警局前，表示如果台南市警局第一分局长洪福山不下台负责，3位执勤不当原警不出面道歉，就无限期绝食静坐抗议。而遭受指控的第一分局长洪福山并未出面，在与台南市警局开完会后做出回应，强调一切依法行政。查查贿选本来就是一个依法行政，而且本件呢是在检察官的指挥之下来执行跟办理。为什么把别人在传的而已要诬赖我们义工局呢？警察把那个讲的人请他请出来嘛。台南市警察局第一分局长洪福山强调，没有放话打倒曾秀娟，要求候选人提出证据。面对曾秀娟的绝食抗议行动，台南市警局表示一切依法办理。记者阿法斯达 Q 台南市采访报道。